那还要准备道具了。不要，我有带别的手机在那。已经开始了啦！已经开始了，好。你这样好像打架啊！好，祝阿嬷，祝阿嬷天天开心啊！不要觉得每天无聊，就是掌握在你手中呢。开心就好。阿嬷开心，谢谢。然后祝老爸老妈，祝老爸老妈。不是啦，祝老爸老妈在彰化一样过得很开心，然后小孩都会听你们的话，好。你算不算那个小孩？我算啊，对，但是我有点远。好，再来是二叔。你应该祝你爸你妈什么？我觉得每次都讲这个不好，祝你爸你妈子孙满堂。这个嘛，我们还是不要乱住，这等一下真的应验到我们自己的身上哦。这个祝二叔二婶，听说你也忙哎。祝二叔生意越来越好，然后祝二婶天天有空去吃下午茶。然后怎么样？你还要附注说还要带我哥看美剧？哦，没有，这说你都不跟的，我知道。哦，没空。然后还有祝三叔。三叔嘞？你谈不谈恋爱？一个名字。好啦，祝三叔那个赶快娶老婆回家，然后变成新好男人。已经回家了，只要说。然后再来是祝小叔跟小婶赶快帮妞妞生一个弟弟。对。然后希望妞妞天天听话，对不对？对。妞妞说好。妞妞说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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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接下来我。算什么啊？哦。走开呀！换阿弟。好。祝阿弟身体健康。你也是。做事情更有力气。我要喝下去。好，祝 Rainy 希望妞妞越来越听话，然后不会每天一直哭。对，好。对。还有。祝阿财叔叔身体越来越好，然后赚大钱。谢谢。祝红哥哥。不要乱祝啦。祝红哥哥有钱可以去三重。哈哈哈哈哈！尴尬了。是不是？然后祝红姐你嘛，就是考试顺利嘛。祝我的。虽然去不了台大，住不了台大宿舍，但是还是可以住下台科大宿舍。对。然后祝红姐汉嘛，就是。你知道吗？就是好好念书哦，好好念书，不要乱来啦，对，好好念书，然后祝洪浩宇啊，好啦，你就那个一分赶快加一加，直升上去啊，不要在那考有的没的，对不对？那么麻烦，对不对？就会打完。然后祝福洪迷你长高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你想要长高，哎。还有这个，祝福洪浩伟，天天有空开始出去。哦，真的没办法，我时间有限。哦。你现在拒绝我就是。哦，有空我们尽量。好。祝阿星祝福小孩听话，然后生意很好。好，谢谢。应该没了吧？没有的。知道吗？妞妞。哦，妞妞啦。祝妞妞。干嘛？不拖戏啦，歹戏拖棚哎，好不好？去吃饼干。好。好。要吃手指头。好。好。